萌新奇实战轻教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宝哥。好多人想看宝哥玩次萌新奇啊，说实话，宝哥玩的一般般啊。哎，但是你们想看啊，必须安排一波啊。哎，这你们不给个三连 ？OK 啊，皮到了。轻教学顾名思义啊，就是不会萌新奇的看了会有点启发，那肯定是没鼠环九八那么细节的啊。哎，这把咱们就直接锁萌新奇了。朵朵，哇，钻三这个段位有会玩的吗？丽丽酸就最好啊。换恶飞了，这宝哥有压力了呀。不过打汤姆的话还可接受啊。哇，兄弟不是吧，图多，我真的是酸抠了。这，我的天，这还是国服图多啊。不过好在朵朵给了宝哥些许安慰啊，可以的。好的啊，游戏开始了。那古堡上这个图是什么？求你拿苍蝇在右边，拿彦祖和王喜儿幸福当赌注。兄弟，虽然这个餐厅都往左边，但是我却丝毫的不会伤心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的两个后宫啊，呸，因为我两个朋友，你知道吗？就他们获得幸福了啊！就虽然我失败了，但是他们俩获得幸福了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啊，可以的啊，诡计多端的啊，兄弟们啊，跑题了。哎呦，这边二号没走掉，是吧？就一个大开局。那咱们就快点出了啊，因为洞口和那个奶酪都在那个旁边很近啊。这边夹子就先把踩了。这边咱们看怎么说啊？哇，兄弟猫来了，快走，兄弟快走！哇，这边，哎，兄弟还是兴奋呢、啊，我的天，这边吓人了。这边宝哥因为是只有两级嘛，就学的车啊。如果一般是三级的话，宝哥肯定是学这个位移和这个召唤啊，就那个冲撞跟那个船。哎呦，这边的话就尴尬了啊，这边还有盾的，这边一个炮也没打掉。哎呦，那这边的话只能先开这个船啊，用那个弓箭把他那个洞给破了先。这边其实是故意给他蓄势打掉的。那这边的话，哎，他听到那个声音了，他早就交了，你知道吗？那这边咱们要把他关上门啊，再关上，哎，防守再关上啊，不让你来。哎，这边哇，这猫失误了，怎么跟那鸭子玩起来了？哎，这边漂亮走了。哇，兄弟，瓶子给我吧，你还抢我的瓶子，你先走啊！我的天，你还丢空了是最离谱了。哎呦，这个吻咱们得把他挡一下，你快走快快。哎，这边咱们把那吻接了先啊，不然的话他走不掉。哎呀，你走就完事了嘛，我来不就好了嘛？哎呦，这边就尴尬了啊。这边咱们也是用那个治疗啊，续下命。这边只有一个方法，就踩过玩，你知道吗？跟那猫互相伤害一下。这边不能动了，战斗要被吼死了，太漂亮。其实刚才宝哥可以让这猫打一下，因为这个猫好像没带基因的，我也忘记了，就是不想躲。哎，这边开船是吧，小子你还抓我，你左边餐厅来到那个推我了，一个笨蛋，往这上头了呀，怎么太上头了，这边就很好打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左边那餐厅最难推拿到给咱们的偷掉了，这队友有点厉害的，很鸡贼啊，啊呸啊，很聪明啊，可以的，点个赞啊。哎，这边咱们后边远视啊，确认一下猫的位置啊，不要给那个猫节奏了啊。其实因为萌新奇啊，说打母猫好打也好打，不好打也不好打，因为咱们那个冲撞可以把那个香水夹子什么都给冲散掉，你知道吗？冲飞掉。但是萌新奇是吧，怕什么？玩过应该都知道啊，他就怕猛攻和那个母猫的三级吻，特别是开那个战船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被吻到或者被猛攻打到，那直接就废掉了，你知道吧？我贼无语的啊，就等于是车下不来，你知道吧？这边猫的话应该是打算死守那个庭院了啊，那这边的话基本就啊，他基本感觉这把就走远了呀。我们这有恶飞有恶魔啊，兄弟们，对吧？如果会玩的话，他基本是没机会的。那这边萌新奇加点的话，宝哥是推荐后面先加两级被动啊。当然宝哥也不知道准不准确啊，那种萌新奇大佬吧，可以在评论区是吧，说你的想法，因为他那个被动是吧，可以那个对萌新奇很有提升的啊。他有点怒气啊，然后你冲撞才可以把那个老鼠撞下来。不然的话，你如果没有怒气，你光冲撞是撞不下那个老鼠的啊。猫如果抓了那个队友的话，这边的话，其实体验的话不用这么着急啊。这恶魔的话要等一下那个人。哎，就像这样子是吧？咱们那冲撞可以把这个香水和那夹子冲走啊。但是这边给吻到就有点尴尬了啊。这边咱们得弃车逃跑了。哇，这边兄弟，你抓宝哥就有点过分了呀，他不给你机会的呀，对吧？你臭小子想什么呢？这边赶紧去偷那个体验的奶酪进度啊。这后面的话，那点完两级被动之后啊，那宝哥是推荐先把那个位移点满啊，因为有了三级位之后，那两次冲撞还是很香的。哎，这边拿瓶夺过来再定位啊，这没伤害啊，在那香水里面，这个母猫回血太快了。哎，这边单排的坏事又体现出来了，没有配合啊，都不想去推，你知道吗？宝哥也不想推啊，这边是开那个战车骚扰这个母猫啊，那也没用啊，他这个香水是吧，还是很厉害的呀。咱们拿这个弓箭什么打他，根本就消耗不了血量，对吧？哇，这边瓶子还能砸空，不过这恶魔还是会玩的，这个门还知道放，对吧？这边被打倒了，也可以那个铁血装走啊。那这边车被打爆了，咱们得撤下了。
这个乐飞也不知道在复制什么东西啊，应该是在复制回荡的啊。哎哇，这边我怎么倒了，兄弟们？我被高尔夫砸死了，就两下，什么情况？哇，真的是服了啊！这边是非常爽口啊！哇，这边是给我的吧，兄弟，这么好啊？这边可以的，一瓶隐身，一个蓝马多蓝瓶。那咱们看一下啊，这边朵朵给抓了。哎呦，这边哇，好像很吓人啊！他这边是一个冲撞是吧？打断一下，这边两级冲撞，再撞一下，再补上一个蓝瓶。哎呦，这边击不倒就很尴尬了啊！但是咱们能推会儿，不过蒙吉奇这个推挡速度慢。哎，这边可以偷一波奶酪进度，可以的。一眼啊，这边倒是猫也是反应的很快啊。这边得亏是把那个餐厅先提前推完了，不然宝哥都不知道该怎么打，你知道吗？他提的是没有夹子、没有叉子、没有拍子啊。如果左边餐厅没敌神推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没得打是吧？我的天哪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想象。就这个单排的那个路人队伍，对吧？哎呦，这边又被清到了啊！那这边又得藏兵锋，完了，兄弟们，我下不来车。我下不来车了，兄弟们，这母猫三级稳了。哎呦，我就说这种情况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蒙金奇坐车啊被猛攻击到了，或者被母猫三级稳清到了，他就只能被炸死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服了，我真的很酸抠啊，真的是。哎呀，这边的恶魔也击到了，咱们也是个冲撞啊。这边呢不管了，咱们再冲撞，把这个烟雾给冲散掉，能推就推一会儿，对吧？哎，这边朵朵也不来推，这干嘛了？哎，这还有架子，我的天哪！啊，不过还好啊，猫也是没来撞咱们。哎呦，真的是汗都打出来了。这感觉一波配合失误就直接就不行了，蝴蝶效应了，那个火箭就飞一个老鼠了呀。哎呦，这边哇，这一个炸包又是谁丢的呀？哇，这边宝哥莫名其妙死了三次了，真绝了。哎呀，真的是，这边朵朵的话也被击倒了，哎，不过捡那个电池起来了。我这边赶紧推啊，兄弟们，这边推啊，这猫应该过来防守的啊，可以的。哇，差一点点，哎，这边咱们一个冲撞，当时朵朵击到了，咱拿电池再撞一下，当时没有怒气，这边一个电池砸下朵朵，啊，也是成功的将朵朵救下来。哇，太吓人了。哎呦，这边兄弟，我错了，别追我了呀，大哥，给个机会，给个机会。哎，这边有碎片了啊，那我怕他了。哎呦，这个稳真是太克母亲起了。哎呦，不容易，兄弟们，总算是推完这个奶酪了。但是我怕这个猫带是铜墙，真的是又是一波折磨呀，铜墙帮助的话又是很难打。但是卧室那地方应该是能放无限门的嘛。哎呦，这边恶飞给击倒了，这砸墙主力啊，兄弟。不过应该没关系啊，咱们是有隐身的。这边猫也过完那个庭院榜啊，它是绑回那个卧室了啊，可以的。那咱们这边蓝瓶啊，咱们也装一下啊，咱们先把那个墙缝输出。哎，这个恶魔啊，对啊，这个地方是可以放无限门的，那这把应该是稳了。咱们看一下还能救那个恶飞一个跳转，哇，墙就破了，这么快。哎，可以的，古堡三打这个国服母猫四跑啊。总体来说，蒙金奇是个优点缺点两极分化很厉害的老鼠啊，但是确实是个可以上分的角色，玩得好的话啊。好的啊，那咱们下期